不光是漂亮的小姐姐不能相信，就连貌似正经的小哥哥也不能相信。上一秒酒吧外，两人还在眉飞眼笑，下一秒露西就被男人装进了后备箱。当他再次睁开眼时，眼神迷离，意识模糊，只听到耳边传来机器运行的声音，该不会是被嘎了腰子吧？还好男人只是在他身上纹了一串数字。男人问：“你知道这个纹身代表什么吗？”露西奋力地抬起头，她当然知道这是什么，因为昨天她还在寻找纹身背后的凶手，如今这正是他的死亡日期。男人嘴角上扬，诡异地笑了出来。当露西再次清醒后，她被绑在椅子上，身边是一处陌生的环境。这时男人走来对露西说：“你即将死在我的独创方式下，快感到荣幸吧。”可他也太小瞧人了，露西毕竟是巡警，这场面他不但没慌，还用激将法反套路男人。露西怀疑他和一名叫罗莎的连环杀人犯有关联，所以想从他口中套出答案，但男人似乎也有了察觉，差点上了你的当呀，等会儿就让你闭嘴。说完就离开了房间。另一边警局里，同事们发现露西今天没来上班，手机也无法接通，在这个街部演完失踪，8成是和藏尸纹身案有关。这时德福说露西昨晚去过酒吧，接着众人就查看了酒吧附近的监控录像，很快确认了男人的身份和车辆信息，他叫迪加，之前在监狱干了3年狱警，他所看管的监区中有一名连环杀人犯，就是罗莎。众人决定分头行动，大部分警员负责搜查迪加的信息，而老蔡则来到监狱找上了罗莎，因为他觉得这件事必然会有关联。果不其然，罗莎承认这一切都是自己在操控，但老蔡却告诉他，迪加的作案手法已经超越了你的风头，被他盖过去了。罗莎绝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，他透露出了迪加的下一个行动目标，但却并不知道露西被绑的地方。老蔡立马打电话通知了同事去找人。另一边，露西用力掰断了椅子，然后解开了束缚。这时男人也刚好向房间走来，露西突然出现一拳将男人放倒，接着朝屋外跑去，但当他推开门的一瞬间直接傻了眼，这是傻鸟不拉屎的地方呀，连个人影都看不到，更别说喊救命。露西来不及多想，逃命要紧，可刚跑2步就被绳子绊倒在地。这时迪加也走了出来，没想到防狼喷雾居然用在了女人身上。露西挥着小拳头一顿锤，迪加也不闪躲，还陪露西玩了起来。很快他就被迪加一脚踢翻，接着就被无情的拖走了。随后露西被迫来到一处山头，映入眼帘的是一个铁桶和土坑。迪加拿枪逼露西爬进铁桶，露西无奈只能照做，但他却趁机把戒指扔到了一旁。好在是背对着迪加，并没有被发现。他拿起桶盖，上面还安装了摄像头，他要亲眼看着露西死去的过程，这也太变态了吧。接着迪加把桶踹入坑中，此时露西的手已被绑住，她完全挣脱不开，而迪加也填好坑，大摇大摆地离开了。此时露西绝望地哭了出来，很难想象人被囚禁在一个狭小的铁桶里是什么感受。但很快露西就调整了心态，她终于挣开了手上的束缚，开始用力地敲打着铁桶，但很快她又陷入了绝望。露西只能用唱歌来缓解此时的心情，可氧气越来越稀薄，大脑也开始一片空白。另一边，老蔡虽然知道了目标人物，但还是被迪加捷足先登。这个人就是尼克警长，当初就是他亲手逮捕了罗莎，而迪加也是想以此证明自己的杀人能力在罗莎之上，真的是一个比一个变态啊！很快警局这边也查到了迪加藏身的农庄，老蔡和露娜第一时间赶到了现场，房间里正是迪加和尼克。老蔡破门而入，迪加刚转过身就被露娜在窗外一枪打倒。这时尼克急眼了，你把他打死，我们去哪找露西啊？很快支援也赶到了现场，无奈只能针对农庄展开了地毯式搜索，但如此空旷的山头，想找一个埋在地下的人简直是大山捞针。就在众人都失去头绪时，德福看到了地上一枚99克拉的小钻戒，接着就在地上发现了痕迹。众人赶来帮忙打开了铁桶，但露西却已没了呼吸，不管德福用什么办法，如何抢救，露西依然没有回应。德福还是不停地做着心肺复苏，终于他醒了过来，大家悬着的心也才放下了。虽然过程坎坷，可结局总算是好的。但第二天老蔡又出事了，他突然收到了父亲的遗产，还莫名多出来一个弟弟，这又是啥情况啊？关注巨石，下回接着讲。